什么的？来了！哎呀，给我做乜嘢？大中午的。什么的？你看这是什么？哎呦，猪肺啊！是啊，刚经过菜市场，看它便宜就买了3个，3块钱一个，10块钱还有得找呢。这样啊？是啊，今天晚上给你做个猪肺样。卖的什么？看着吗？走。我们先把猪肺冲洗干净，冲得它白白嫩嫩的。哎呀，你们看，就那么大一个了，哇，好重啊！我们用刀插一点孔，让它里面的脏东西跑出来。扎好孔后，我们挤一下它，一边冲水一边挤，把里面的脏东西挤出来。哇，你看这个多漂亮！哇，莫大搞那么多猪肺啊！是啊，是嫂，今天晚上留在这里吃饭啊，顺便把你那几个小孩子叫过来一起吃啊。可以啊，那我回去找个鸭子过来。哎，不用了，是嫂，这里够吃的啦。不够的，不够的。这个是嫂真的太客气了。什么呢？你看粉粉嫩嫩的，漂亮吗？是哦，跟我一样粉粉嫩嫩的哦。你干嘛？你粉粉嫩嫩啊，我怎么没看出来？哎呀，赶紧弄啊！好，废话那么多。我们先把猪肺改一下刀，然后拿去焯水。猪肺我们先焯一下水，葱姜，来点有温度的姜和真心气香。莫大，鸭子来了。哦，交给我得了，你帮我开一下火，是啥啊？好的，好的。莫大，猪肺好了。哦，你放这里就得了。好的。焯水的猪肺我们清洗干净，然后把它切片。猪肺我们先炒干水分，来几片姜，猪肺搞里头，慢慢的把水分炒出来。炒干水分的猪肺，我们拿一点来煲汤，放进去把它煸香。煸香之后，我们再用开水烧开之后，我们把它舀到砂锅里面去继续煲。把胡萝卜、玉米倒进去，把菜干也倒进去，放几个红枣，盖上锅盖，让它在这里慢慢煲。我们先去做其他菜。烧水我们倒进去，炒干水分。炒干水分之后，我们来点油，料头倒进去，煸香炒香。炒香之后，我们把猪肺头倒进去，继续翻炒。来点盐调一下味，胡椒粉、蚝油、酱油，来点白糖提提香。锅边来一片料酒，翻炒均匀。炒香之后，放上一把你们不爱吃的蒜苗，出锅。现在炒第二道菜，沙姜猪肺。料头炒香之后，猪肺倒进去，翻炒均匀之后，我们调下味。锅边来一片料酒、盐，来点白糖提鲜、蚝油、酱油，继续翻炒。后面来点芹菜段跟葱段，出锅。现在我们开始做第三道菜，姜蒜小米辣搞里头，倒入一包水煮调料包。炒出红油后，我们加入水。我们现在开始调一下味，盐、蚝油、酱油，然后把你们爱吃的青菜放进去，把煮熟的青菜捞出来，然后把煎好的猪肺倒进去，猪肺也煮好了，我们把它捞出来，把青红花椒、干辣椒放进去，再来点辣椒面，再来一把蒜，淋上热油。打上迷人的小葱花，这个汤呢，我们加点盐调味就可以了。哇，亮哦，莫大。亮什么？10块钱的晚餐，鸭子还是少的呢，青菜自己种的。来，大家吃吧。来吃。先尝一下这个。好猪哦。不错。